每一个男孩小时候都有很多的梦想，比如说长大了想当个科学家、医生啊、律师啊。那我小时候就对外太空特别感兴趣，长大以后就想当个宇航员，看看地球外边到底长什么模样。虽然长大了之后啊，和这个梦想渐行渐远，但是今天终于迎来了一次圆梦的机会。今天的目的地上海天文馆，而且我还找来了上海当地的好朋友张康康。嗨，大师兄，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欢迎来到上海。今天为了完成你的儿时梦想，我不但要带着你把天文馆逛个明白，还给你准备了一份彩蛋。还有彩蛋？对，而且今天咱们的座驾也很科幻。我看出来了，长安深蓝 SL03， 还是你懂我。走，出发。走，出发。哈喽，亲爱的，我是深蓝，一个集可爱与才华于一身的小伙伴。现在咱们这个国产新能源车啊，真的是越来越多，而且做的是越来越好。但你知道为什么我唯独对这台深蓝 SL03 特别感兴趣吗？就是因为它的价格，纯电版的那个高配车型，续航超过700公里了，21.59万。今天咱们这个增程版，综合续航1200公里，16.89万。这个价格真的就是什么叫国民车，拥有绝对性价比的深蓝 SL03， 那肯定是国民车的代表作之一了。就是如果你要是说对自己这个续航有一定的刚需，同时呢又对这种科技属性比较感兴趣的话，我觉得这台车物超所值。对，你说的还真没错。今天我也是第一次开深蓝 SL03 这款车呀。它不仅是在加速性能还有续航这些基础的电动参数上比较高，而且呢它价格非常的亲民。哎，对，我觉得就这种车啊，就是性能和价格的这种平衡啊，就是造福咱们消费者的车。没错，而且除了这些电动化属性啊，而且它的一些科技属性我觉得一点也不比汽车差。你比如说咱们这个中间的14.6英寸的中控大屏，它呢能够左右旋转。哎，对，这样的话能左右转，它显示导航的时候朝向主驾这一方，你的这个视角就会比较的很方便，方便。哎，我副驾过会儿我放个视频也能转过来，看得更好。对对，然后这种它不仅很实用，而且它这种旋转的这种感觉呀，有一种科幻科技感。哎，是。对，除了这个之外呀，其他的我也了解了一下，比如说车机的8155芯片，NFC 的钥匙，还有3D 人脸影像识别呀，在 SL03 这款车上都是标配。哎，都是标配。就你说的没错，而且我一直觉得深蓝 SL03 这个数字座舱它其实是比较有温度的，和那些其他的新能源车型相比，不会特别的冰冷，反而是比较温馨的。你首先就是大面积采用这种皮质，那一下就把家里边那种高级氛围感给打造出来了。其次就是空调出风口采用全都是隐藏式的，就特别像现在咱们比较流行的那种无主灯的装修设计风格，也能看出来这个深蓝这品牌的这个品味在里头。对，最后就是这个1.9平方米的全景天幕，真的谁家不希望拥有一个巨大的全景这个落地玻璃啊。所以啊，一会儿回来路上你开车啊，我也想坐你这儿看看风景。对，你来体验家庭氛围，我来体验一下它的驾驶质感。好，好。咱们一共是逛了三个展区，家园、宇宙、征程。你发现没有，其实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就是虽然每一个展区都有自己特定的名字，但是里边的元素特别的多元。家园里边不只是有地球，这个宇宙里边也不止那几个大行星，什么这每一丝引力啊，每一道光啊，甚至那些卫星、小行星好像都是有生命力的一样。所以咱们才需要开展一段又一段新的征程，这些全都是可以串联在一起的。对，其实我也有这个想法。就像深蓝这个品牌，它经常让我想起蔚蓝的宇宙，就是它吸引我们去不断的探索，尝试不同的可能性。然后就像咱们 SL03 这款车呀，它不仅有纯电版本，还有增程和轻电两个版本。哎，对，三种动力形式呢共同塑造了我们的未来的出行方式。
然后深蓝 SL03 这款车啊，它有三个动力形式，这是我在国内第一次见到这么丰富的动力形式。对，不多啊。对啊，这也让我看出来了深蓝这种品牌它在造车理念上与众不同的地方。嗯，就是说它不仅要追求科技的先河，还要把这个科技用到产品上来融入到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哎，没错，所以你就能看出来深蓝这个品牌它的造车的实力和底蕴了，真的就是只有大厂才能如此。对，说到这里呢，就让我理解了深蓝这个品牌以及 SL03 这款车它真正的价值所在。嗯，它追求的不仅是一款车能跑多快，功能有多多，它还要追求科技的先河。哎，并且让科技来畅想未来，嗯，让未来更加的智能，嗯，就像今天咱们的天文馆之旅啊，嗯，然后呢，他告诉我们，不仅要脚踏实地啊，嗯，也要仰望星空，哎，因为宇宙真的很大，我们要不断的探索不尽的可能性。说的非常有道理，那咱们接下来下一个地方，下个地方走。今天咱天文馆打卡也都完事儿了，是不是可以考虑晚上请我吃饭了？别急啊，我刚才不说了吗？还有彩蛋呢。现在呢，正好我开车，我带你过去。行啊，你藏挺深啊，还有彩蛋。行，那你现在开着这台车，你说说，你觉得你开深蓝 SL03 咋样？对，你也知道我是个技术流啊。啊。我对这台车印象最深刻的是它基于一平台打造的。嗯。就相比于其他的整车平台，或者是那些不是纯电专属平台的新能源车，嗯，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它在性能啊、安全还有智能上，嗯，整体上的比较均衡。嗯。然后这些点呢，对于消费者都是非常重要的。是，没错。你就比如说它的微格高频脉冲加热技术啊，嗯，就使得在气温比较低的北方零下地区啊，也可以使整个电池处于比较适宜的工作温度。嗯，啊，就算是在零下30度的严寒地区啊，也可以使它的低温下的动力性提升50%。嗯，充电时间呢缩短15%，这就使得它这辆车在严寒地区的实用性大大提升。是，而且啊，其实我是觉得没有人是对新能源车的这个安全性能不在意的，但深蓝 SL03 的这个 IBC 的数字电池管家在动力的这个电池的安全性上面其实是做到一个绝对的保障的，把这种热失控的风险给你降到了最低。首先它采用了在物理上面采用一个1000兆帕的超高强度钢的一个外壳，然后呢跟刚才那个天文馆有点不谋而合，也采用的是一个航空的技术，让它可以承受住最高1200度的高温。而在数字科技上面，车辆本身和云端的 AI 大数据呢，能实时的去监控这个车辆，让保证这个电池和车辆的一个安全。所以我觉得对于这台车来说，真的必须要赞一手。没想到啊，大师兄，你对这些硬核技术也了解得了如指掌啊。和我的认知基本一致。彼此彼此吧。厉害厉害。这是啥呀？这也太大了，我从来没见过。这是卫星信号发射器吗？不是，它是望远镜。望远镜，所以它能看啥呀？咋看呀？它叫射电望远镜，和一般望远镜不一样，它不是用肉眼来看的。嗯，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电波接收装置。也就是说呢，打个比方，它和咱们车上的摄像头不一样，嗯，但是和超声波雷达、毫米波雷达还有激光雷达有点相似啊。只不过呢，它只接收电波，不发射电波啊。另外呢，咱们车上雷达它一般的信号只有几百米嘛，啊，它可以接收遥远太空的信号，啊，比如说咱们的嫦娥3号的登月着陆，还有嫦娥5号的卫星测量轨道，都是用它来完成的甚长基线干涉测量。所以我能不能理解成，其实它就是咱们的这个航天航空这个飞行器为了实现自动驾驶的激光雷达，避免在这个外太空的这个飞行过程当中发生一些事故和卫星和陨石的碰撞。你这么说思路很新颖，但是也没什么毛病。然后呢，为了打造这个大家伙啊，咱们国家花了4年时间，在全球范围内呢，它的能力排在第4。打造这个家伙呢，也体现了咱们的大国实力。哦，
明白明白。所以其实这个和深蓝这个品牌也很像，就是我们要去外太空探索的目的是什么？不就是要去造福人类，解锁更多的可能性吗？那深蓝品牌也是如此啊，用科技用技术去向我们全人类诠释原来我们已经习惯了二三十年的用车场景还可以有更多的可能性。我觉得这是一个面向未来的品牌应该有的样子。所以今天咱俩这趟旅程，我决定给它起一个名字，就叫用科技把未来照进现实。大师兄你太有悟性了你终于 get 到了我为什么今天选深蓝 SL03 这款车的深意了。明白了。我觉得这顿饭啊应该你请我。可以，今天晚上我请你吃饭，走走。